刘备的传奇，孤独的王者之路。第一章，破碎的梦想。在一个月光如水的夜晚，刘备独自坐在河岸边，望着滚滚流水，心中充满了失落与不甘。年轻的他曾是个怀抱雄心的青年，梦想成为一代明君，建立自己的王朝。然而，命运却让他屡遭挫折。兄弟之间的信任背叛，帝王之间的权力争斗，让他感受到身处这个世界的孤独。刘备出身于平民，但从小就对历史英雄有着无比崇拜。他相信自己也能成为一个带领人民走向富强的王者。但随着岁月的推移，他的理想却越来越远。这一夜，他再次回忆起自己过去的种种。第二章，一人的预言。就在刘备陷入绝望的时候，一位白胡子的老者出现在他的面前。这位老者自称是先知，能够洞悉未来的命运。他看着刘备，眼中闪烁着神秘的光芒。年轻人，你心中怀有一个伟大的梦想，但你不知道如何实现它。老者微笑着说，我能告诉你，只有依靠先知的智慧，才能引导你走上王者之路。刘备愣住了，这个人究竟是什么来历？他心中虽然疑惑，但还是决定听从老者的指引。第三章，聚集人才。受先知的启发，刘备开始在四处游历，寻找志同道合的人才。他明白，要成就一番事业，光有勇气是不够的，还需要智慧与能力。首先，他找到了关羽，这位拥有过人武艺的青年。在一场酒席上，刘备对关羽说，我希望能与你共创一番事业，将来做一个对得起历史的人。关羽对刘备的豪情与理想深感佩服，二人迅速成为好友。接着，刘备又结识了张飞，一位勇猛过人的战士。这两位兄弟的加入，让刘备感到重燃了希望。第四章，小试身手。刘备的队伍逐渐成型，他们开始进行一些小规模的讨伐行动，逐渐在地方上建立了自己的势力。刘备学会了依靠计谋与战略来获取胜利，逐渐从一个单纯的理想主义者变成了冷静的领导者。一次，他们得知某地有一位富有的商人，手中有大量的财富。刘备决定前往，通过一番谈判，成功说服商人支持他们的事业，让他们获得了更多的资源。第五章，狡诈的赌徒。然而，刘备的成功也引起了其他势力的注意。当地的土豪们感到威胁，于是联手围剿刘备的队伍。在一次遭遇战中，刘备的队伍被迫撤退。刘备，你这个赌徒，终将失败。敌方的头领嘲讽道。刘备心中愤怒，但他知道不能急于报复，必须静下心来，想出对策。此时，他想到了先知的话，决定运用自己的智慧来逆转局势。第六章，智取敌人。经过一番周密的计划，刘备设下了圈套，将敌人引入预设的陷阱。在战斗中，他用自己的智慧与勇气击退了敌军，成功保住了自己的势力。这场战役让刘备名声大振，他的兄弟关羽与张飞也在战斗中表现出色。刘备开始越来越有自信，他意识到自己的梦想正在一步步实现。第七章，盟友的出现。随着名声的增长，刘备吸引了更多的人才前来投靠。其中，有一位智者名叫诸葛亮，他以过人的智慧和战略眼光闻名。刘备决定与诸葛亮携手合作，为自己的事业增添更多的力量。在一次深夜的谈话中，刘备对诸葛亮说，我希望能依靠你的智慧，让我们的事业更加繁荣。诸葛亮微微一笑，对刘备的理想表示赞同，并表示愿意帮助他实现这个梦想。第八章，踏上征途。有了诸葛亮的支持，刘备的势力逐渐扩大，他们开始向外征战，打击那些威胁自己的敌人。在一场场激烈的战斗中，刘备展现了非凡的领导才能，让队伍中的每个成员都充满了信心。然而，刘备心中始终存在一个疑问，这条王者之路是否真的值得？他明白，这条路注定会充满孤独与荆棘。第九章，孤独的代价。随着事业的发展，刘备的身边渐渐出现了各种势力的算计与阴谋。曾经的兄弟关系变得越发脆弱，竞争与背叛时常让他感到困惑。你要明白，这个世界没有永恒的朋友，只有永恒的利益。诸葛亮提醒他。刘备心中明白，但他不愿意相信这个残酷的现实。他不断努力，试图将每一位兄弟都紧紧团结在一起，但随着利益的纠葛，彼此之间的信任却逐渐崩溃。
第十章，绝境中的抉择。在一次激烈的战斗中，刘备的队伍遭到了重创，失去了不少成员。面对困境，他的内心充满了恐惧和绝望。我到底是为了什么而战？刘备陷入了沉思。这时，他想起了年轻时的理想，想起了自己为何要走上这条孤独的王者之路。他不想就此放弃，于是决定重整旗鼓，继续向前。第十一章，王者之路。重整旗鼓后，刘备带领着他的队伍再度出发，他们不再惧怕艰难险阻，而是将过去的挫折化为动力。刘备的勇气与坚持逐渐赢得了更多人的支持，逐步建立起自己的王朝。在一次重要的战役中，刘备凭借自己的智慧与勇气成功击败了强大的敌军，从此声名远播。这一次，他不再是一个孤独的赌徒，而是一位真正的王者。第十二章，不屈的心。随着事业的成功，刘备的内心也逐渐平静。他不再只是追求权力的渴望，而是希望能够为人民带来幸福。他深知，王者之路不是孤独的追求，而是为了守护身边的人。勇者无惧，仁者无敌。刘备在一次公开演讲中这样说道，让所有人为之动容。结尾，历史的传承。刘备的故事流传千古，成为后人心中的英雄。他的勇气与坚持，让人明白了理想与现实的对抗，孤独与友情的平衡。即使是身处逆境，只要不放弃追寻，就能成就自己的王者之路。这是刘备的传奇，也是所有追求梦想者的心声。无论命运多么捉弄，只要勇敢面对，终将迎来属于自己的光辉时刻。